锵锵三人行，咱们这个雷一老师啊，研究这个现代历史的很多细节，所以呢，一见着王蒙老师，马上就是档案就出来了，说咱们今天能去迪斯科舞厅，得感谢王部长，王部长当年的善政。您的就今天年轻人很难想象了，就是去夜店呐、啊，去这个舞厅啊，去玩儿，在那个年代，那还是完全是。流氓，这个感觉是流氓活动的。是，这个一开头公安部门呢，对这个舞厅啊，他有一种警惕，就是怕有流氓在里头。我当时就说，我说我们这个公安部门呢，可以必要的时候，在那儿监督，是吧？如果遇到流氓吧，群众可以扭送。我说咱们有这个词儿啊，叫扭送公安机关，因为。当场抓住了，小偷一样啊！您可以，所以这个政绩啊，哈，咱们永远不能忘记开放了迪斯科舞厅啊。不仅仅是迪斯科舞厅，那个是营业性舞厅，就所有的从前是不许的，因为从前就是从63年、64年不许跳舞之后，在文革中只能跳中歌颂毛主席的，那么等到改革开放之后，允许跳交际舞，跳这个什么什么集体舞，但是只能各个单位自己办，不许社会上没有这个营业性舞厅。所以刚刚改革开放之后，谁要是有关系能够弄个某个单位的举行舞会的那个票，还是很难得的了。最高档的人民大会堂的、民族文化宫的、北京饭店的，它不是营业性的。对啊，就是说，因为他觉得。好像总是怕乱吧，所以呢，我研究这个时候，我也是经历过那一段，就是王蒙先生当文化部长的时候，突然有一天说，规定可以办舞厅了，营业性的舞厅，买张票就可以进去了。哎，这是从前是不可能的，都是各个单位的工会啊、共青团组织啊、内部的发票啊是有关系。那您不受攻击吗？当年还好，但是有一个省。现在就不用说了，这个省呢还专门做了一个决议，就是不执行开放营业性舞厅的这个文件。哦，不执行文化部长的指示。不是，然后也不光文化不行，我都是跟公安、跟这工商管理啊，都这么的一共同才能够。哎，但是您当时是怎么认识这个问题的？我认识这个问题就是这样，就是。文化消费呀，也是一种产业嘛，是不是？也是一种产业，也是满足人民的一种需要。至于说有不良的可能，什么地方都有不良的可能，是不是？您这个按摩、洗脚是吧？对呀、啊。这个浴池是吧？舞厅、歌厅、酒吧、理发馆都有。发廊。对，发廊都有。那个是另外的问题，任何地方啊都有非法的，破坏这个善良风俗的东西。所以你看，这都是文化社会文化的范畴。但而且我发现呢，咱们这个王部长虽然不当文化部长了，但是在国际上这个文化这个江湖地位还在。没所以经常参加国际文化活动。比如说您这个就是刚刚出席第五届圣彼得堡国际文化论坛，而且我看着了跟这个普京同厅，对，哎，这个咱可以看看王老师，王老师我知道是有苏俄情节，这是发言，这上边是那个幻灯，下边那个鄙人，这里有两个王，对，你看，讲讲这个是在那个。这就是普京的那个招待会和座谈会上。您瞧，您穿上这黑西装，也是领导人风范。这是普京。这是普总统。啊，普总统。哎，你再往下看。这是。这个我最喜欢。嗯。这是那个温所上中学的，叫黄村中学。那个中学旁边的这一饭馆儿。啊。哎呦，吃的又好又便宜，这个风景啊，我简直，我怎么？让你一见钟情，是陶醉终身。哦，这是个学校？不是，这是学校旁边的饭馆。哦，学校旁边的饭馆。但是因为那学校普希金上过，所以他是名气大。这饭馆那时候还没有，好像，所以吃过饭，这不行，这不行。您这次去，
满足了您哪些情怀吗？对了，我跟您说，第一，冰天雪地，那肯定的，一般的城市都是巴洛克的旧建筑，圣彼得堡。东宫、夏宫，什么叶卡捷琳娜宫，什么，哎呦，天地。第二个呢，我在了，但这有一个普希金酒吧，是说普希金真是说，那宫位，其实我还挺崇拜西行，可是那酒吧，你什么好一朵茉莉花，嘿，然后接着还谈了好几个，然后就谈那个中国人熟悉那些苏联歌，绝对是迎合中歌了，什么歌叫山楂树，他老谈这个，这个我印象也好玩。哎呀，这是多情节的吗？我们这一代人，或者是说我现在就是尤其作为这个干部和知识分子的小孩，读俄苏的文学很多，这一代人。但是呢，我研究历史的，我因为下过乡，从前我们都说这一代受俄罗斯影响，苏联俄罗斯影响很深，但我像农，我当时绝大多数是农村青年，最唱的所谓的革命歌曲都不是很多，东方红、大河、大海，各种俄苏。那一说我们这一代人，那实际上有我们这几个城市的少数的城市的干部和知识分子的子集，就代表了整个这个这一代人，他们的历史，农村青年的历史就被我们所代表了。这是我研究警惕的这一点。我现在我就不太用这个词儿，我说他们就听一谈知青，就用那些，我也是下过乡的，就用那些成功者的知青来代表整个知青的历史。是，我特别警惕这个。但是我们这一代人，尤其在城里啊，这种知识分子小孩啊，或者是干部子弟，确实受俄苏影响，苏联歌曲啊、小说呀，对对，影响很深。但是我就刚才王孟老师讲的一个事情，我当时觉得特别奇怪，什么呢？我有一年到这个维也纳去。维也纳就是围着那个，他那个叫做 Ristico， 有各种各样的景点。我自己在那转，很多当时还没手机，就是自己照相不方便。有一群小伙子，男男女女，有一群男男青年男女在那照相。他们也是一是旅游者，缺一个人，因为他们也是要有什么，我就帮他们照，他们帮我照，就沿着走。他们是来自俄罗斯的，我一想来自俄罗斯的嘛，就王孟老师说，我一唱那些歌曲，他们都不会念经。我就说，直到现在对我们还有影响。实际上，你看，我们一动不动还是卡秋莎什么，对那，他已经成为我们的历史了。但是作为俄罗斯的年轻一代，已经不是他们的历史了，给他淘汰了，哎，淘汰了。所以这个里边的这种拼接啊，有的时候你以为的，你心中的苏俄，可能也不是他们以为的，不是他们的苏俄，不是，就是双方的这种历史想象、历史记忆可能有差错。对，有误差。您说这特别好玩。我呀，因为我几次去俄罗斯，我一唱起那些旧歌来，他们说：“哎呀，感谢你啊，你让我们居然想起了那么古老的歌曲、啊。”就是说，您到那儿也是老干部。所以我也是的，觉得很奇怪，觉得我碰到这个是不是很偶然的？我就问了几个朋友，经常去俄罗斯，他们说就是这样。跟王老师说啊，我说我们到俄罗斯开始想着，我们一唱这些歌曲，他们都应该，年轻人都应该会知道，不知道。哎呦，或者说他们觉得那已经是过的东西。所以啊，咱们先去一下广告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过去呢，老说这个中俄呀，中国和苏俄之间啊，好像彼此互相影响，大家好像讲革命啊，讲什么这方面讲的比较多。其实我现在有时候觉得啊，它之间有一个很相似的地方，就且不说这个革命，就是近百年来啊，对，
中俄这两个国家呀，那个成语叫什么命运多舛呢，还是叫什么，就是它都是大颠大沸，变化极大。但你比如说你像咱们要跟英国比啊，跟美国比啊，就近百年来他们相对是一条线这么发展。对对，你看中俄这两国，有咱们这边辛亥革命，对啊，推翻皇帝，然后又五四，又国内战争，然后你看俄罗斯也是这个卫这是苏俄呀，卫国战争啊，什么二战呐、啊，然后这个布尔什维克呀，什么阿富汗，您刚才讲这东宫是吧？十月革命一声炮响，你看这两个国家都是这种变大急骤的这种变化。是，他这个呀，我跟你说，我这次去，我非常有这么一个感觉，俄罗斯自己是一个世界。哎，为什么呢？你说他不开放，他怎么不开放了？他这个圣彼得堡一年夏天一次经济论坛，国际论坛，全世界请，是吧？冬天一次文化论坛，这次参加文化论坛的有英国的那个著名导演，就是拍那个奥斯卡金奖获得的那个获得者，他叫就拍过一个叫《英国病人》。英国病人，对，哦，那个导演在，所以他那个在欧洲他的名气也很大。对对对，还有希腊一个女演，最近刚刚就任了希腊的文化部长，还有这个澳大利亚的一个什么政论家，这个等等，所以你说呢？他人家这个国际活动多得很呢，上的人不得了啊，也多得很呢。这个西方的交响乐是吧？他那个我们这次在那还见到那个杰杰耶夫啊，是他是比较有名的一个大指挥。嗯，这些他都是全那个柴可夫斯基、什么摩索尔斯基那一大堆人都是可以和那个西方的那些大音乐家并列的，但是他又是呢。你觉得处处他的跟西方那个方法他不同。我说个特别花絮的地方啊，这个就当我不以政府的或者是任何的职务，而只是以一个文人的这个身份在国外见大人物，还有在国内见大人物的时候啊，我给您做一个小小的花絮。嗯，在中国一般的通知你前半个小时到，前半个小时以后你就见。在美国，我有一次是在 Trinity College， 在那个 Connecticut 听这个Hillary Clinton 听他讲话，是我前一个半小时坐在那儿。因为大家已经都坐那儿了，美国人也一样，你不要以为美国人没有这个劲儿，而且人和人坐的都已经挤到了最大限度了。然后到了点以后，等了40分钟，他来。啊，美国领导也迟到了，还不是领导，还不是最高领导，是第一夫人，是。这是美国。啊。然后在俄罗斯，普京总统。他是通知我在2小时20分钟以前必须上车，嗯，然后我到那儿以后等了将近2个小时，哎呦，2个小时以前到，这是派头足吗？我这就不一定，但是有的人有的记者说他们等待这个普京总统，记者招待会。等到过6个小时，6个小时快一个白天了。所以你看，这个也有点意思了。这个普京总统呢，到跟这个日本的安倍晋三见面的时候，那儿安倍晋三已经到了，他是到了先到了哪个地方了？是安倍晋三的家乡啊？是什么地方啊？反正先到了一个地方，然后这儿他通知，他得晚1-2个小时起飞，因为他是工作非常忙。但是普京总统给我的就是他的给人非常好的印象，为什么？他话很少，不多说话，嗯，他也不握手，但他过来碰杯，跟每个人碰一个杯，
然后他指定了几个人，他们那儿指定了几个人发言，第三个发言的是我。嗯，他发言的时候，他你这么站着，他一点笑容都没有。但是你发言的时候，他听到他爱听的话，立刻就是笑容，而且跟你点头示意，喜形于色，喜形于色啊！而且我觉得他讲的呀，就是特别的诚实。为什么呢？他一上来就说：“我欢迎大家。”为什么欢迎大家？我们邀请来的人在对国际问题的看法上各有各的个性，各有各的特点，但是在基本观点上是和俄罗斯是一致的。哦，人家说的多明白呀、啊！对，你要跟我俄罗斯是顶着，我就不请你，我请你干嘛？哎，他倒是就是这，他让我想起谁说一句话，就是说我们说真话都能混，为什么要说假话？当然，人家说的是真话，就是真话呀。对，你说这个话是不是他说的非常真直率，非常真实？我们欢迎你们，是吧？但是你们是因为你们的观点，我们大地方一致，小地方各有各的特点。这个人也不是说你都跟我一致啊，对，你都跟我一致，我才认为的。所以我很快我就得一个印象。现在俄国也不讲社会主义，也不讲资本主义，也不讲民主主义，就是讲俄罗斯主义。哦，您明白这话了吗？还有我再说个细节，就是普京站着，因为他是练柔道的，他站着两条腿呀、啊，他分开的。嗯，他是那个如当然这种场合那个安保也极其的严密了。不可能有这个坏人进去，有坏人进去也不是普京的个儿，我告诉你，哎、你要冲过去，你试试，就确实是条汉子，啪嗒就把你撂那儿了。哎，您要讲这个柔道这个，我倒真想起来，您可以看一段，刚才还讲跟这个日本领导人，你看日本人就是说话另一个极端了，暧昧。哎，你看普京说话就是直啊，直，所以你可以看一段，也挺逗的。您看了这个普京这范儿，雷老师，您什么感觉？我觉得非常那个什么，就是刚才王蒙老师说的这个，嗯，就是非常是个汉子吧，嗯，是汉子，绝对是汉子，他强势是绝对的，我跟您说。哎呦，而且呢，他这个风格跟西方，为什么我说不一样？西方啊，没有哪个总统上来讲文化的，普京大讲文化，是吧？然后他还出席这个他们当地举行的叫电影年的闭幕式，还在闭幕式上讲话。他坐在我说的这个大指挥家杰杰耶夫的旁边，是吧？说这个，俄罗斯的经济有相当的困难，他们还不惜花费相当的本钱来搞一些大的文艺的活动。哎，真的，您说这个我倒想起，这为什么呢？你看，我们看英美国家的这个领导人，对，很少谈文化，对，更没听说谈艺术。是的，他这个说话更像个律师，或者说是对对，像一个实务工作者，哎，就是干一些具体事务的。嗯，最多讲讲美国的价值观。对啊，但是为什么你看中国的领导人、俄国的领导人，还有那块，哎，总把文化放在文化放上层了，这为什么呢？这但是你也不能说人西方没文化，人文化可能比咱们还好呢。是是他这个他也不一样啊。你比如美国，他没有文化部，他认为文化这都是民间的事情，政府不用管。他这么说了，但是实际上是怎么有什么操作，又那是另外一个问题。那也有可能有。意大利，
法国都有文化部，意大利的文化部很重要，就是它的这些文化遗产太多。哎，他，我就知道的，反正他们那个国家图书馆都是由总统任命。这个法国的文化部呢，他因为他们也自认为法国说叫做文化的超级大国，所以他也有关系。你觉得他这个普京所讲的这个文化，普京这个就是俄罗斯的传统。啊，他需要有一个相对比较全能的领导，哎，强势的领导，全能的领导，你国家重视了，跟国家不重视完全不一样的。哎，雷老师，您有没有感觉？我也听到过一些翻译界俄语翻译界的一些看法，就是说，一方面是这个中国的读者呀，现在就是还迷这个俄罗斯的越来越少了，少了，哎。但在另一方面呢，就是说他们好像也有这么一个看法，就啊，您说很值得自豪，但是有些人有一个看法，就是他在衰落。就比方说，有的导演就讲，就说当年俄罗斯的苏联的那些名片，比如说《战舰》《波将军号》，包括《莫斯科不相信眼泪》，那个时候的一些苏联电影，他们认为水平很高，但是最新的一些俄罗斯电影我也看过一两部，我觉得有点像咱们中国的这种，就是有点像想学好莱坞啊，但是又有点学的不得法，就是处于一个找不着范儿的，反而不像我们早期看到的。甚至有人说苏俄的这个文学，那从那个灿若群星，托尔斯泰、普希金叫什么黄金时代，后来又有了白银时代，帕斯捷尔什么纳克呀、什么的阿赫玛托娃，这些也很牛。但是至于说真到现在，他们有人就说呀，你也找不出几个具有世界性影响的。苏联时期啊，他有一种激情，有一种理念，尽管这个理念呢，有些东西呢，它的背后吧，也有很大的挫折。啊，比如说这斯大林的问题，比如说还有后来的各种问题，但是呢，他那种激情和理念啊，曾经就是催着他呀，弄这个就是拍出一些就很大气的电影来。对，而且是世界电影史上世界他有名，他比如说有个叫爱森斯坦的吧，是吧？就是战舰破坚金号，战舰破坚金号，那就是他这个地位就感觉是创建性的。他从原始的夏伯阳啊，他认为苏联电影是从夏伯阳这个就是搞起来的，到后来我们所被迷住的一批电影，那都是电影院把我们迷住了，都是我们花钱，那时候当然不花的不太多，是吧？大华电影院几毛钱，普通座是2.5毛，楼上前排是但是的收入也很低啊，2.5毛就不是很便宜了，3.5毛不算便宜，您算吧，不算便宜，那时候工资才三四十块钱，四五十块钱，您2.5毛占多少？一般的工人才30来块钱。哎，您这我今天还看着一个小八卦，就说这个草鹰就是著名的翻译这个托尔斯泰吧，契诃夫。契诃夫是乳龙啊，乳龙对，乳龙早已被该给处女地他翻的，对吧？就说50年代的时候，说他们这生活呀，水平太高了，那很可能说他翻译这个苏联文学，翻译一本的稿费是10000块钱。哎，当时说在北京可以买个宅子，那是啊，可以买两个宅子，工人一个月工资才10几块。对，你说一个俄罗斯文学翻译家是翻译一本10000块，这是什么？太腐败了，这个那个时候不是腐败啊，人家是挣，但是到是挣的你到现在为止，他们说翻译一本啊，这个稿费为什么说越来越不行了？也就最多有个1-2万块钱，2万块钱，就是说干一年，就今天的俄罗斯文学翻译家一年翻译这么一本书，还不如别人一个月工资挣得多。我个人的想法就是，俄罗斯啊，它在这个苏联解体以后啊，它是经受了很严重的考验的。这个他慢慢稳住了。现在尽管呢，西方有很多国家对普京非常的反感，但是他也没法拿普京，他拿普京他也施加不了多少影响，是吧？嗯。而且这个普京他在捍卫俄罗斯的利益上啊，他是绝不松口的。你看他去日本，甭管他去哪儿，他是这种状况。但是经过这么一个阶段以后，他慢慢的，就是有一个
有一个会不会它也走向一个相对比较稳定的发展？包括外部的关系、内部的关系，现在内部的关系应该说比原来现在真正能够向普京挑战的，他的国内的政治势力，至少目前还没有形成。是，另外真正能够说在外部能压阿普的这种力量也没有形成。奥巴马都压不住他，你压不住他，哎，你北约更压不住他。你北约你要压急了的话，他反击一下够北约呛了，是这样子。对，他这个够生猛，够生猛，要打就打啊。不，他动，不，你现在他有的他还占优势啊。是吧？叙利亚的这个最近的这个停战的协定是他跟土耳其做主，结果奥巴马靠边边缘化。对，你现在太逗了，这特朗普还献媚呢，这所以这个就有，您说这世界是不是需要强人呢？这就是我就说一个国家一个情况，一个民族一个情况。俄罗斯这种情况，俄罗斯这种情况有这么一个普京，我觉得是俄罗斯的这个社会情况。但是如果没有一种力量能够制衡他，你不知道他今后他会做什么。